的生灵肉体献祭给伟大的蛇神。该死！我只是个探险队打杂的，难道要死在这群怪物手里？动啊！给我断开！祭品跑了，快！不能停下！老子下辈子绝对不来这破地方！这是哪儿？我不是被一口吞了吗？什么鬼？我变成了那条巨蛇的孩子？难道说传说是真的？博士让我保管的那块破石头，真的是蛇神的宝石？我带着宝石被吞，所以灵魂与宝石融合，得以重生。按照博士所说，蛇神可以吞噬万物进化，我现在也应该有这能力。果真可以吞噬进化。完了，他冲我来了！别搞啊，我还没出生呢！该死，这红色的杂爪在吃我的兄弟姐妹。按照这个速度，下一个就轮到我了。完蛋了！为蛇神大人报仇！行者杀我族蛇神，我族必要杀他祭祀蛇神！不要畏惧，往前冲！饿得好快，那颗蛋的能量消耗光了。如果不尽快进食，我就会虚弱致死。为了活下去，吃。这就是蛇神宝石的力量，不仅能进化，还能瞬间消化，省去了蛇类最脆弱的消食期。我可以无限制的狩猎。一只兔子还不够，还要吞噬更大长得更大，这样才能捕猎更大的猎物。这个雌性皮肤比其他的祭品还要细腻。大祭司说要献祭纯净的生灵，但在送上祭坛前，我们可以先检验一下它的成色。别碰我，走开！你们这些怪物！挣扎吧，聚会让你的肉质变得更鲜美。怪物，有东西在吃它们，就在影子里。
活下来了！我们竟然活下来了！快走，离开这该死的地方！等等，这里还有东西，我看不见它。怪物，它是透明的！这帮蛇人还没放弃呢，天天换人打车轮战，看来我能捡个漏啊！轮换的时间已经到了，怎么其他人还没来？全都进我肚子里了，还怎么来支援你？怎么还有入侵者？杀了他！快杀了他！别急，一个都跑不掉。你们都是我进化的养分。轮到你了，红色的杂种！谢谢你刚才帮我清理了这些杂兵。不只是体型增长了，还进化了。看来吞噬蛇族才能获得特殊能力。2颗脑袋不仅视野更广，连感知力都提升了1倍。那里就是蛇神殿的遗迹，我们探险队就是在哪里被蛇人抓住的。当时还来不及探索完，蛇神宝石就是在那里被发现的。那里肯定还藏着更多秘密。观众朋友们，关于前往寻找蛇神遗迹的国际科考探险队已失联14天。尽管军方与专业搜救队已在第一时间介入，但复杂的地形与突发的极端天气导致进度受阻。今早，军方已重新组织数量超过200人的搜救队伍进入丛林。让我们一起祈祷探险队能够平安归来。爸爸，楚巴哥哥，你一定要回来啊！这一带连根草都不长，真的会有生还者吗？大家小心，这里的岩石形状很奇怪，保持距离。哪儿呢？怪物在哪儿？我看不见它。我们就是在里面的第2个房间被抓的，再往后就不知道是什么了。关于这一切的真相就在里面。再往里就是存放蛇神宝石的地方。9头蛇神。博士说过，他是吞噬万物的神明，可以无限进化。该死，这群
群怪物是冷血动物，蛇丞相完全没有，他们就在周围。为什么这里会有这种怪物啊？我就是在那里取得了宝石，紧接着就被忽然出现的蛇人抓走了。长翅膀的蛇，我之前来可没有啊。不管了，先吃再说。果然进化，看来吞噬蛇族就能获得其对应的能力。真能飞起来啊！虽然挺耗体力，但关键时候还是很实用的。这里面的房间有一股奇怪的味道。这段由失联搜救队实时上传至卫星云端的画面，正以前所未有的速度传遍全球。丛林怪物不再是传说。鉴于无人区生物威胁等级已超过预警，多国联合指挥部已授权军方派遣重型武装力量进入禁区。发现目标。峡谷入口有数条岩石巨蟒，开火！这是机枪和导弹的声音，这是军方派人来了呀！坏了，我现在出去怕是要挨导弹。什么东西？居然偷袭我！该死，被阴了！靠，这下完了！混蛋竟然敢吃掉我一颗头！如果不挣脱，下一口就是我的命！爆发力实在太恐怖了，他的鳞片恐怕比坦克还要硬。不要吝啬弹药，实行无差别火力覆盖，把这片魔窟给我夷为平地！探险队在这群怪物的外围下不可能存活，放弃一切搜寻计划，烧掉整片森林。外面的炮火越来越近了，我不能死在这里。只要能吞掉它，我就能瞬间恢复并获得它的力量。它体型更大更结实，硬碰硬我吃亏。这家伙速度果然不如我，但是外面已经被军方轰炸，只能往里跑，赌一把了。就是现在，这深渊是我唯一的机会。大块头，过来拿我的命啊！
你的力量现在是我的了。不仅恢复了，连皮肤也变得和坦克装甲一样硬了。可惜头没长回来。锁定下方神殿中路群，所有重炮就位，给我把它彻底抹平。该死，军方的动作竟然这么快！幸亏进化出了岩石鳞片，否则刚才那几下已经把我砸成肉泥了。之前闻到的奇怪味道，就是来自这里。这怕是有几千米长吧？9个头，这就是壁画上记载的那位9头蛇神。这里竟然藏着一座神殿，玛雅族？难道传说中消失的玛雅文明一直躲在地下？原来之前遇到的那些蛇人族，他们就是消失的玛雅族人。他们不是怪物，而是这片禁区的守门人。玛雅族的末日预言应验了。由于蛇神宝石被带走，封印彻底瓦解。现在出现的这些巨蛇，只是世界变质的开始。这不是灾难，这是一场强制性的强者争霸。被蛇神镇压的一众怪物全部苏醒了。既然我是带着蛇神宝石重生的，那我就要成为这个进化时代唯一的神。指挥部，这里是第1清理小组，3号区域完成覆盖，未发现生命迹象。这里的温度还没降下来，就像在地狱里行走。继续推进，雷达显示下方仍有巨大的空腔结构，务必确认所有变异源已被清除。上头真是疯了，这种强度的轰炸下，连微生物都活不下来。地震！不对，热感应器爆表了，下方有极高热源。天哪，那是蛇，它在岩浆里游动。全员开火！坦克连队，穿甲弹发射！无效，导弹、穿甲弹、火炮全都没用，这是什么怪物？长官，他冲着防线过来了，我们挡不住他。所有蛇族都是我进化的养料，我就是新的蛇神。
全世界正屏息凝神，军方已对这片禁区投入了饱和式火力，但两头巨兽的战斗仍未停止。好烫！这家伙体表的温度起码有上千度，我的岩石护甲快要到极限了。不管是哪头赢了，对人类来说都是巨大的威胁。长官，超低温热断炸弹已就位，这种温度足以让他们的细胞瞬间坏死缺乏。锁定目标区域，30秒后投弹，将这2头怪物一起埋葬。那是焰冠，军方想把我和这头熔岩一起冻成冰雕。长官，快看，那头黑蛇在干什么？楚凡，那是失踪探险队的那名队员。终止轰炸，全员调整目标，不许伤到那条会飞的蛇。机会只有这一次。上帝，是外星文明的伪装，还是超自然重生啊？楚凡是谁？快搜这个名字！楚凡，楚凡。根据最新解密的探险队名单，楚凡确实是失踪科考队的一员。这一发现彻底推翻了我们对生命的认知。这不只是生物进化，这是意识转移。如果那条蛇拥有人类的智慧，它将是整个人类种群最完美的守护神，或者是最致命的终结者。这不仅是一个名字，更是深陷绝境中的幸存者向文明世界发出的第一声呼唤。他没死，他以这种方式活了下来。长官，专家组分析了字迹，与其本人的笔迹重合率高达98%。传我命令，将清理行动改为合作猎杀。对来我赌赢了。人类的恐惧，在面对同人时总会产生那一丝软弱。接下来，我要让这具身体进化到你们无法想象的高度。是你，真的是你，楚凡哥哥，你没死，你真的没死。楚凡，不管你变成了什么样子，只要那是你，就一定要活下去。这股能量比之前的双头巨蟒要强上100倍。得到了熔岩鳞片和喷火，全是主动技能。问题来了，要不要跟军方回去呢？能合作也许不错，可目前我还不够实力，不能确保安全。跟上去，红外探测仪锁定他的动能反应。不行，长官，地底下全是未冷却的岩浆，热源干扰太强了，我们失去了他的坐标。派重型装甲探索队下场，哪怕把地皮掀开，也要找到他。队长，这里的建筑风格和我们在地表见到的完全不同，这比已知的任何玛雅文明都要古老庞大。
我的老天爷，这是什么怪物？恐怕任何武器都伤不了它吧？人类的时代或许已经结束了。那东西在那儿睡了几千年，我们之前的文明在它面前算什么？蚂蚁吗？长官，不仅是深海、极地和沙漠深处都传来了类似的低频震动，那具骸骨就像是一个信号发射器，唤醒了全世界的怪物。这不是战争，世界主宰权的更替，弱肉强食。楚帆哥哥，你到底去哪儿了？地底的神殿已经暴露，军方迟早会封锁整片山区。我必须在他们反应过来之前，完成更高级别的进化。这是蛇族的味道，正好拿你来开胃。隐身能力配合黑翼的机动性，现在没人能轻易捕捉到我的行踪了。又是这种双头蛇，真是冤家路窄。我的头长回来了，而且感知力比之前更强了。这附近有股味道，像是一种强烈的激素。这群母蛇是在追赶我，它们想强行交配产卵。老子灵魂可是人类，别过来啊！吃了也没好处，指不定还被弱化。撤！终于清静了，但这地方的气息比那群疯母蛇还要危险100倍。这至少50米长了吧？妈的，没得打，先跑要紧。不行，实力差距太大，再待下去必死无疑。等老子发育好了，再来找你报仇，给爷等着！妈的，那头100米长的眼镜蛇毒性太恐怖了，如果不是有隐身和羽翼，刚才就交代在那儿了。伤口无法愈合，我需要吞噬获取养分。以前遇到一只都费劲，现在竟然来了一群，想吃老子？正好，你们就是我最好的补药。同一类的蛇反复吞食，成长效果大打折扣啊！还不够，要报仇需要更多猎物。自是你的提醒，虽然已经能在这片丛林横着走，但面对那条50米级的眼镜蛇，还远远不够。我能感觉到空气中高等级蛇族的气息越来越浓，深处藏着真正能让我质变的大餐。找到了，这种级别的猎物才是现在的我最需要的。还不够，
还要继续源源不断的吞噬进化。控电能力吗？这可是大补。够近，但只要吞了你，这些雷电就是我的。给我进化！50米了，而且我的鳞片现在自带电荷，那眼镜蛇的毒液再想腐蚀我，就没那么容易了。老眼镜蛇，你的死期到了。这片山谷因为地磁紊乱，军方的卫星暂时扫不到这里，我可以毫无保留地施展全力了。现在我也可以喷射毒液了，这片丛林再无生物能拦我。博士，卫星电话还是没有信号。我们跑了好几天了，现在都不知道在哪儿。几十个人，现在就剩我们4个了。别费劲了，要么是这鬼地方磁场有问题，要么是外面已经没人能接电话了。这种雨已经下了3天了，直升机根本飞不进来。那群长翅膀的怪物连直升机的舷引都能撞烂。这不是普通的自然现象。从我们拿走那块宝石开始，丛林里的法则就变了。那些生物在以前所未有的速度进化。就为了你那块破石头，我们快死绝了。那是进化吗？那根本就是从地狱里爬出来的怪物。如果连外界都没了救援，我们躲在这里还有什么意义？会有转机的。只要那颗宝石还存在，壁画上说过，蛇神是吞噬万物的神明。如果封印碎了，新的力量一定会平衡这些怪物。我不需要什么蛇神，我只需要一颗能打穿那些岩石鳞片的子弹。你们记得昨天看到的那条蛇吗？它的鳞片硬得像主战坦克的装甲。嘘，停！他在这儿，他找到我们了。走，往深处跑，快跑！救命！谁来救救我们？快跑！这畜生要把山撞塌了！前面有光，快出去了！真的是他竟然还活着！完了，逃不掉了，这根本不是生物，是恶魔。不是，对不起，这东西根本不属于这个世界。这就是最终的结局吗？楚凡，如果你还活着，看到这些怪物该有多绝望。博士，你们在怕我，也对，我现在这副样子，在你们眼里，只是一个会吃人的怪物罢了。他在干什么？他在写字。楚凡，
那个在实验室总爱帮我整理资料的孩子。不是，真的是我。虽然我不再是人，但我还记得你。这不可能，这不科学。一个人怎么会变成这种存在？不，这是可能的。那颗宝石，蛇神宝石，是它重塑了你的灵魂，对不对？博士，我们真的要爬上去吗？在这片已经封了的丛林里，除了他，我们谁也信不过。前面就是军方的封锁区了。以我现在的体型，一旦露面就会引来饱和式攻击。楚帆哥，你不跟我们一起走吗？回到人类世界，博士一定能帮你。现在回去也毫无意义，不如持续进化到底。楚帆，我会告诉所有人你是英雄，如果有机会，一定要活下去。事已至此，我就要成为这世间唯一的神。来吧，成为我迈往下一个等级的养分。雪儿，爸爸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了。我就知道你会回来的。搜救队说你们失踪了，但我一直相信。爸爸，新闻上播出的那个在废墟上写字的东西是真的吗？那是楚帆哥哥吗？是他救了我们，他就在我面前亲手杀死了那些想要吞噬我们的怪物。那他现在变成了什么样？他已经不再是人类了。爸爸，你已经整整2天没合眼了。雪儿，我们不仅带回了幸存者，还带回了一个足以让整个人类文明颤栗的真相。根据我在神殿壁画中解译出的玛雅秘文，这位9头蛇神并非单纯的神明，他更像是地球的意志载体。曾有记载，地球每隔1000万年就会进入一个生命进化的循环，他们称之为第5纪元的黄昏。在那个时代，生命不再受物理极限的约束，而是通过吞噬与同化实现跨越式的进化。9头蛇神是上一纪元的获胜者，他在陨落前用自己的身体封印了全世界的进化之血，并将自己的心脏化作了那颗蛇神宝石，作为压制所有古兽的锚点。所以，是因为你们取走了那颗宝石，才拔掉了这个锚点。是的，我们原本以为是在发现历史，实际上是亲手开启了地狱。宝石离开祭坛的那一刻，全球的进化信号被重新激活。那些在深海、地墙、冰川下沉睡了1000万年的原始巨兽感应到了枷锁的断裂，这便是巨兽时代的由来。地球正在强制重启它的生态系统，人类在这些原始掠食者眼中，只不过是进化初期的廉价养分。那这个时代的终点呢？玛雅人有没有说如何结束这一切？终点只有2个：第一，所有的进化者互相吞噬，直到诞生出唯一的全知无能者。他将成为新的蛇神，重新建立秩序，将世界带入下一个1000万年的静默期。那人类呢？在那个秩序里，没有人类的位置。第二，除非那个进化到顶端的生物依然保留着人类的意志。所以楚帆哥哥，他现在是在赛跑。他在跟全世界苏醒的恶魔赛跑。如果他能吞噬掉所有的竞争者，成为最后的神，或许那是人类活下去的唯一希望。
长官，除了之前的熔岩巨蛇和隐身巨蛇，卫星在喜马拉雅山脉、百慕大深海以及西伯利亚冻土区都探测到了极其强烈的生命脉冲。这些怪物的进化速度已经超过了我们的心理防线。如果我们坐以待毙，等他们完成下一阶段的吞噬，人类的重型武器将彻底失去作用。传令下去，启动黎明审判计划。不要等他们来找我们，我们要先发制人，在他们完全成熟前彻底抹杀这些变异源。爸爸，军方这样做真的能阻止进化吗？难。巨兽时代已经开启，地球的生态系统正在强制重启。普通的武力清除只能延缓它们苏醒的时间。正如玛雅预言所说，这些巨兽感应到了枷锁的断裂，单纯的毁灭无法关闭进化信号。更糟糕的是，如果军方的攻击没能彻底杀死它们，反而可能促使它们为了生存而产生更极端的变异。报告各处伤亡情况，目标是否被清除？长官，呼叫！导弹击中目标后，热源反应反而增强了。他们在吸收热能。哥，那个在火海里写下汉字的，真的是你吗？那根本不是什么干涸的湖泊，你们看这纹路，那是甲壳。罗布泊之所以失踪、干涸，是因为地下沉重着一只玄黄巨龟，它每隔500年的一次呼吸，就能吸干方圆1000里的水源。哥，小时候你总说人活在这个世界上就像蚂蚁一样渺小，可你现在是为了不让我们变成蚂蚁，才变成那副样子的吗？如果这个世界要重启，如果人类注定要被淘汰，哥，请你一定要成为最后那个神。确认目标，楚凡的亲生妹妹，她目前的心理状态稳定，没有发现变异先兆。严密监控，如果楚凡失控，他将是我们最后的筹码。离开军方封锁区已经3天了，空气中的氧气含量似乎又升高了，每一次呼吸都能感受到肺部在轻微颤抖。这片丛林正在变成某种我完全不认识的怪态，味道变了，不是泥土和腐烂的味道，而是金属。激光，不是高浓度的聚光热武器。
竟然能反射能量攻击。这些畜生进化出了专门克制元素觉醒者的手段。既然不怕火，那就试试物理碾压。能量折射能力到手了，从现在起，一般的激光或高热导弹对我来说就是挠痒痒。这是雕，坏了，这下要成辣条了。这样下去会被他在空中当辣条吃了。差距太大了。在真正的空中霸主面前，蛇类即便进化出翅膀，也依然是地上的爬虫吗？不，老子不服！趁火打劫。你们选错了对象。救命！好疼！谁来？别丢下我！这种环境下，怎么可能有人类存活？气味不对，这根本不是人类的体味，而是某种粘稠、腐烂且带有强烈腥气的粘液味。这里好黑。它是通过吞噬了大量人类，强行同化了人类的发声器官和部分大脑皮层，这简直是进化的畸形产物。感觉喉咙有几千根针在扎。我烦。虽然还不连贯，但这不再是嘶鸣，这是语言。我找回了作为人的最基本权柄。
那只苍穹雕靠飞鸦克制我，硬打必死。但它有巢穴，有幼崽，有固定点，那就是它的死穴。找到了。他回来那一刻，只会想喂食，而我只需要他落地一瞬间。落地了，你飞不起来了。空中霸主，落地后你也是肉。全都是我的口粮。长官，神农架地下出现持续脉冲震动，频率不是地震，像是心跳。热源度数在地下800米处突然升高，同时伴随大范围梯次紊乱，这不是火山。结论，可能是大型生命体苏醒。启动黎明审判第3战区。神农架立刻清理，启动黎明审判。是。各单位注意，目标不明，按照超大型变异艇预案执行。抵达核心区前，禁止单兵脱离队形。这地方以前找野人找了几10年，抓到现在，本来以为就是个传说，结果野人睡地下。闭嘴，别乌鸦嘴。信号乱了，磁场强度异常。地下有东西在动。全员警戒。炮兵，锁定裂缝带。他的恢复速度不正常。他吼一声就能震下来飞机。撤！拉开距离。火箭炮，后撤！
长官，战线崩了，请求空中威压弹覆盖，请求。再打下去会全军覆没。撤离外围，封锁神农架。长官，第12坦克营全灭，120毫米滑膛炮只能在他身上留下不到3秒的焦痕。他的细胞活性在吸收热能后，甚至出现了指数级增长。既然常规武力无法阻止这场生命大跃进，那就用旧时代的终极武器，把这片进化温床彻底抹除，开启黎明审判第3战区核授权，目标神农架核心坐标点。可是，那是我们的领土，辐射尘埃会波及周边城市。如果让怪物走出山区，整个人类文明都将变成它的廉价养分。立刻执行！指挥部，这里是回收小组，目标生命体征已确认消失。真是惊人，即便是核爆中心的超高温，它的骨骼结构依然完整。我们要把它整块切割运走吗？不，动用特重型吊装设备，我们要带走完整的变异源。陆地已经没有让我质变的猎物了。深海，那里才是未知的埋骨地，也是成神路。痛，就像被扔进了盐酸池里。肺部好重，这水的压力比我想象的还要大。搞什么？老子堂堂陆地霸主，要是淹死在这里，岂不是成了全物种的笑话？氧气，我需要氧气。蛇类的肺根本撑不住这种消耗。巨大的食物，虎落平原，被卷期，正好老子缺氧，借你们的命用用。这种血液里富含高浓度的血氧细胞，吞噬、解析、净化。呼，活过来了。刚才谁想吃我来着？现在轮到我进食了。找死！果然，海洋生物提供的养分是陆地的数倍。这只是个开始，我能感觉到海沟的最深处有更古老的东西在呼唤我。
岩石鳞片太脆了，在深海高压下就像饼干一样脆弱，我需要更硬的护甲。斯卡，领地，滚！螃蟹看起来肉挺多，壳也挺硬。火属性在这里废了，那就肉搏。这握力能夹断潜艇！它的壳是导电的，机会！又硬又轻，这才是深海该有的装备。现在的我防御力翻倍，还能水下呼吸，这片海域我就是王。哪里来的虫子，竟敢惊扰本王的沉眠？你的地盘，我看上了，滚或者死！怎么可能？我的攻击完全无效，这就是等级压制。逃吧，在这深海里，你无处可藏。等你长肥了，我再来吃。差点就死了，那家伙至少比我高2个阶位。他的粘液能隔远，他的声波能震碎防御，他的速度比我快3倍，硬拼必死无疑。但他不是无敌的，只要是生物，就有弱点。我的雷电伏特不够高，无法击穿粘液；我的感知力太弱，无法捕捉他的动作。我需要针对性进化。第一步，强化雷电。如果我能释放出天雷级别的电压，看他死不死。还不够，还要更多。现在的我随意一击就能释放出10万伏特的高压，但这还不足以杀那个怪物。在深海，眼睛是多余的。利比他靠声呐锁定我，我也要有同样的手段，甚至比他更强。你的耳朵和皮肤，我要了。世界变得清晰了，我能听到10公里外螃蟹爬行的声音。下次见面，你别想再偷袭我。它的粘液虽然隔远，但绝对爬动，只要冻住它1秒，我就能把雷电灌进它的身体里。来吧，让我的胃变成冰窖。冰火雷毒，万事俱备。利维坦的牙齿很锋利，我需要这层壳来挡住它的致命一击。体长110米，防御、攻击、感知全部拉满。
老怪物，你的死期到了。苍白利维坦，滚出来领死！你变强了，但依旧是食物。同样的招数，对我没用。还没完呢！尝尝这个，绝对零度。现在，雷霆万钧！给我碎！赢了，我是唯一的王。这种力量，我感觉自己脱胎换骨了。这不再是蛇，这是蛟龙。利维坦守了一辈子的，就是这扇门。亚特兰蒂斯，我来了，真相就在后面。这一刻起，海洋将向我臣服。果然，蛇神的遗泽遍布全球。刚吃完前菜，正餐就来了。120，这大概就是这个区域的霸主了。如果吞掉它，我不仅能体型翻倍，还能获得它的再生能力。这畜生的生命力真是顽强，不愧是深海霸主。但进了我的肚子，你就是我登神阶梯上的垫脚石。这股再生的能量太疯狂了，我能感觉到每一个细胞都在欢呼，在分裂。亚特兰蒂斯、玛雅，看来在远古时代，全球的超凡文明都是互通的，而他们共同恐惧的，就是这些被封印的意志。这不是蛇，这是龙。我们被那尊巨大的九头蛇骨架先入为主了。爸爸，你发现了什么？看这里，九头蛇神占据了壁画的中央，代表他镇压了上一纪元的中心。玛雅人的预言里，九头蛇神是最终胜者，但他并不是唯一胜者。每一个生态区都有一个进化到终点的神。是的，蛇神宝石只是其中的一个锚点。按照壁画的逻辑，地球的4极分别被4个顶级生命密图统治，除了蛇神，还有深海的金鳞真龙、极地的冰皇，以及刚才在神农架被核弹杀死的泰坦巨猿。那泰坦巨猿已经进化到终点了吗？为什么会被人类的武器杀死？不，那头巨猿甚至还没长出壁画上描述的黄金圣甲，它是被强制唤醒的早产儿，还没有完成最后的吞噬蜕变。楚凡现在面临的不只是那群变异蛇类，
他已经触碰到了上亿纪元留下的神之领地。既然有其他神的存在，那是不是意味着，如果我哥哥能吞噬掉这些旧神留下的遗愿，他就能成为超越上亿纪元的这个星系唯一的秩序掌控者。原来，蛇的终点不一定是九头蛇，就是它。只要吞掉它，我就能彻底褪去蛇胎，化而为龙。那些地上的泰坦、天上的苍禽都将臣服在我的阴影之下。谁在挡我？这股气息比那只章鱼强了不止一个量级，这根本不是进化生物，这是神殿的守护英灵。贪婪的爬虫，此乃真龙一罪，岂是尔等污秽血脉可以窥视？放屁！这世界已经重启，强者为王。既然你是死的，那就再死一次，连骨头都给我化成粉末。能量折射，给我弹！可恶，这水的形态，它能随意切换。冷静。我要冷静，雷电在水下有加成，哪怕这里没水，我也能造出水魂镜。雷暴！就是现在！自寻死路，冰封葬礼。血液要冻住了，这骨头的能量竟然比熔岩还要刺骨。凡物终归尘土，龙之怒息。你拥有的能力很多，雷电、熔岩、岩石隐身，甚至还有那只章鱼的再生。但可惜你的意志太杂了，真正的进化是纯粹的质变，而非能力的推击。你不配拥有龙珠。配不配，不是你一个死物说了算的。如果不是我现在的身体还没达到完全体，你以为你能赢我？必须逃！留得青山在，这古龙是守株待兔型的，只要我离开大殿范围，他未必会追上。给我烧！阴身折射。逃吧，在绝望中继续吞噬。等你真正明白了何为龙的时候，再回来取你的命。翅膀断了。这就是真正的守护者吗？仅仅是一具骸骨，就能把我伤到这种地步？记住了，古龙，亚特兰蒂斯。等我把这深海里的怪物全吃光，等我长到200米、300米，我会回来，把你那一身的烂骨头一根根拆下来喂狗。演化不能停，我要变得更强。
吸还要糟糕100倍。那条古龙的寒气正顺着我的血管往内脏里钻，身体机能只剩下不到30%。再这样下去，我等不到进化，就会成为这沟壑里浮游生物的养料。这种生物是陆地上的那种魔物，它身上有那个人的味道。闭嘴！大祭司说他能救我们，看他的眼睛，他拥有智慧。迷途的继承者，你闯入了亚特兰蒂斯的最后净土。古龙的愤怒几乎摧毁了你的根基。少废话，想要吃我就试试。贪婪的进化者，我们无意与你为敌，相反，我们守护着这片海沟，也守护着能让你活下去的唯一东西——海神之髓。这池中是远古意志稀释后的生命之水，可以化解你体内的冰封，但想要重塑你的双翼与龙脉，你需要吞下这枚海神之髓。条件是什么？契约，你必须成为海夷族的永恒守护者，因为在下方的无名深渊里，救济源的噩梦即将苏醒。随着你取走陆地上的宝石，封印已经出现了裂纹，只有拥有蛇神之血且才进化的你，才能在那怪物完全苏醒前将其彻底吞噬。守护者，说到底还是想让我卖命。这是交易，楚凡，要么在这里由于伤势枯萎而死，要么吃掉它，为我们也为你自己挣出一个成神的机会。没得选，在这个弱肉强食的世界，自由是建立在力量之上的。等我吞了克拉坎这片大海，谁也别想束缚我。痛，好痛！感觉身体被撕碎成亿万片，又被重组，给我坚持住！我是楚凡，我是唯一的真神。拉肯在哪？苏醒了，比预言中快了整整3天。蛇神的余孽，这就是150米级的压迫感吗？他的每一根触须都比我之前的身体还要粗。试试这个。太硬了，常规攻击对他无效，他的自愈速度甚至比我还要快。在这片海洋，没有东西能躲过我的注视。没用的，除非我能咬到它的核心。既然你要缠，那就缠个够吧。熔岩爆发！守护神，契约达成，但记住，别试图命令。下一个，轮到你了，那具烂骨头。你竟然没死！克拉肯那个浑身末阶的蠢货，
难道成了你的负之残？不可能！短短10日，你身上的气息竟变得如此驳杂且强悍。它确实很美味。老骨头，那天你打折我一双翅膀，今天我来收利息了。这神殿里的东西，死人站着太久，该换个活的主人了。狂妄的爬虫！你以为吞了几块烂肉就能质变？龙族的威严不是你这长了脚的泥鳅能挑衅的。今日便让你这半吊子的进化者，彻底化为这海沟里的尘埃。你的水刃对我没用了，既然你喜欢玩水，那就尝尝我从克拉肯那里学来的缠绕滋味吧。放开！你这污秽的生物！冰封葬礼！博士教过我一个物理常识：极热之后再急速冷却，再硬的材料也会变脆。熔岩坐在。给我碎！为了这一刻，我杀了岩石蟒，吞了熔岩怪，斩了苍穹雕，灭了克拉克。蛇的终点不一定是9头蛇，也可以是龙。我命由我不由天，龙珠归我了。长官，百慕大三角的那个怪物，它浮出水面了，它正在向海岸直线移动。什么？调出所有卫星画面，我要看清那到底是什么东西。根本不是海啸，那是一个活着的岛屿。常规火炮和导弹已经没有任何意义了。那家伙的皮层比我们的战列舰装甲还要厚。启动黎明审判最终阶段，我授权对迈阿密滩头进行饱和式核打击。你疯了！那里还有几10万平民没有完全撤离，核弹下去，那一带将变成100年无法踏足的死地。不是，睁开你的眼睛看看，如果让这东西彻底登陆，不出3天，整个人类文明都将变成它的自助餐盘。如果必须有人背负这笔血债，那就由我来。毒术不降反升，他没死。导弹击中目标后，他的热源反应反而增强了。他在吸收核爆的热能，吸收热能进化，连核弹也只是给他提供能量吗？这到底是什么时代的怪物？
各位，这里是全球联合直播。5分钟前，人类动用了最后的底牌，核弹命中了。但现在，请看画面。那是什么？那团黑影，它在动，它没有消失。天哪，它正在吸收核爆产生的余温。它不是在自愈，它是在进化。它把我们的核弹当成了餐前点心。我们连最后的一箭都射完了，人类已经无计可施了吗？What the hell are we supposed to do now? 审判，这真的就是上帝的审判吗？我们奋斗了数千年的文明，就在今天要画上句号了吗？命中率100%，摧毁率0%。我们没有武器了。等等，导播，画面卡住了吗？不，那是什么声音？像是地壳在共鸣。快看，云层裂开了。是蛇，那是龙，是我们东方的真龙。热源信号正在爆表，是核弹的100倍。人类不，地球的守护者出现了。旧时代的寄生虫，这片大地不再是你们进食的餐盘。他在操控雷电，大家快看！楚凡，不，真龙大人，他虚空握爪，整片天空的辐射云都被他吸过去了。那是雷伐，他在制裁那个怪物。太快了，巨兽的触须根本碰不到它。楚凡大人化作了一道金色的闪电，那是绝对领域，凡是接触到金光的触须都在灰飞烟灭。他冲下去了，他抓住了巨兽的脊椎，他要干什么？熔岩，九霄坟。把怪物拽上天了，他要带他离开大气层！天哪，我们要赢了，我们真的要赢了！快看窗外，那些雨是金色的，辐射指数在下降，它在净化这个世界。各位，灾难结束了，但刚才那一幕将永远铭刻在人类文明的基因里。我们见证了一个时代的终结，也见证了一个神话时代的开启。感谢守护者，感谢楚凡。这只是进化的终章，新的纪元才刚刚开始。龙珠的力量终于彻底融入骨髓，这片星空下，应当再无对手。
北极圈的温度在瞬间消失了，不是下降，是消失。那里的热源度数变成了绝对零度。还没结束，九头蛇神脚下的深渊里，那3个轮廓，他们全都来了。观众朋友们，我看不见镜头了，屏幕在风动，大地在哀鸣。蛇神的继承者，你吞了不属于你的因果。龙族不应在此时觉醒。上一巨猿的余孽，想当黄雀。雷火，通元！该死！一个控制重力和能量流向，一个控制温度和机动性，他们在配合。这就是纪元的压制吗？2尊完全体的旧神，楚凡还没能完全掌握龙珠的因果，他挡不住2股意志的夹击。如果我们连唯一的守护神都失去了，这颗星球将彻底成为他们的牧场。哥哥，你一定要赢啊！楚凡哥哥打倒他们！想吃我，那就一起下地狱吧。既然常规武器杀不死旧神，那就把那具变异猿送过去。既然楚凡需要养分，我们就把最强的养分喂给他。长官，那头神农架巨猿的尸体还在生化回收箱里，那是我们人类最后的样本。没有了楚凡，人类就是一堆腐肉，还要样本有什么用？立刻出动特重型垂直升降机，不惜一切代价投放到楚凡面前。巨猿的核心，地表的终极蛮力，这简直是雪中送炭。你们的统治到此为止。
这世间唯有我是永恒的秩序。身体要裂开了，巨猿的蛮力、冰荒的极寒、巨龟的重力，再加上我原本的龙珠能量，4股意志在互相疯狂撕咬。给我安静！这股力量如果不能彻底融合，地球会被我膨胀的能量撑爆。他在坠落，还是在寻找栖息地？能量读数已经超出了我们所有仪器的上限。长官，如果他体内的能量核心不稳定，那他现在就是一颗活生生的足以摧毁板块的核弹。不，它不是在爆炸，它在压缩。你们看它的红外成像，它在将所有的细胞向心脏汇聚。爸爸，楚帆哥哥会死吗？他在进行维度太火，就像钢铁淬火一样，他必须抛弃这500米的庞大肉身，将神力凝缩，否则他会因为意识被旧神意志同化而变成一头只知道破坏的野兽。这么庞大的身体，原本是为了杀戮，但如果我不能变回人，我赢了世界又有什么意义？吞噬、同化、重塑，以我人族之魂炼化旧神之躯。楚灵小姐，请跟我们走，我们要送你去神农架，那是你哥哥最后留下的地点。他还活着，对不对？他化作了一颗蛋，军方内部称之为神之卵。已经15天了，半个地球能源都在向这里汇聚，他在吸干全世界的电磁场。别打扰他，他在重组 DNA， 这是一场人类历史上从未见过的造神运动。哥，回家吧，无论你变成什么，我和大家都在等你。所有单位撤离至10公里外，我们要见证最后的结果了。好久不见，作为人的感觉。哥，真的是你！是我回来了。楚凡，或者我该叫你真神，你现在还是我们的一员吗？我依旧流着人族的血，但我现在的意志即是这颗星球的法则。那些还在全球肆虐的变异兽怎么办？我们的人类防线已经快撑不住了。变异兽，他们只是迷途的族群。从今天起，万物各有其位，人类将重新接管地表，但不再是以掠夺者的姿态，而是以守护者的姿态。你一瞬间就下达了全物种的禁令。我吞噬了旧神，也继承了他们与地心意志的连接。我即是地球，地球即是我。全世界的幸存者们，浩劫已经结束。我们曾以为自己是自然的主人，后来发现自己只是养分。现在，我为你们夺回了主宰权，但记住，进化的大门已经开启。我会传授引导基因进化的方法，人类将不再依赖外物，而是开发自身的神性。这不是重建，这是超人类文明的诞生。楚凡哥哥，你以后还会变成龙吗？只要这个世界需要，我便是龙。但只要你们在，
我就是那个爱整理资料的探险员。哥，你看那颗星。地球的试炼结束了，但星际的掠夺者或许才刚刚确据这里。不过，只要我在，人类就是永恒的主宰。